一架轰炸机突然出现在茫茫沙漠之中，而机长却离奇地出现在飞机外面，可随行的队友却全部不见了踪影。男人艰难地站起身来，努力地回忆着刚才发生的事情。原来飞机在不久前遭到空袭，他们的机翼被敌方的大炮打中，所以飞机才会坠落在沙漠里面。此刻的机长非常庆幸飞机没有炸毁，于是他大声地呼喊着队友的名字，可是他却始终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机长认为这肯定是刚才的队员在飞机坠毁之前就已经全部跳伞，此刻他们一定就在不远处。然而当他来到机舱内查看时，却惊讶地发现降落伞竟然全部还在，显然队友根本没跳伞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么自己肯定是被惯性甩飞了出去，而自己又在外面不知晕睡了多久。此刻的他非常疑惑，刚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不知道队友究竟是生是死？如果他们活着，为什么不把自己带走？或者如果他们死了，可这里为什么又没有一个人？而就在机长疑惑的时候，一旁的无线电装置却突然传来了声音。他急忙拿起无线电话筒呼救着，然而除了电流声外，就再也没有任何声音。很快就连电流声都没有了，这让机长不免有些失落。虽然此时还不知道究竟是怎么回事，但他在内心一遍遍地提醒自己，一定不要灰心，不要急躁。队员不在肯定是有原因的，当前要做的就是稳住心态。而这时外面突然传来了敲门的声音，他激动地以为是队员们回来了，大声地喊叫着他们的名字。循着声音，他立马从机舱出来，却发现只是破损的机翼发出的声响，这让机长又白高兴一场。而在烈日炎炎的沙漠中，加上遇到的这种奇怪事，此时的机长口渴难耐，已经失去了耐心。而正当他焦急的时候，一扭头却又发现了一只水壶，他赶紧捡起来一看，居然是莱克队员的，这让机长又燃起了希望。他大喊着：“你们在哪？为什么不把水壶带走？在沙漠中没有水是很危险的。”可现在的机长已经口渴难耐，但是在他拧开水壶喝水时，他又好像看到了什么，脸上全是惊讶的神情，就连水都全部洒掉。他突然看见刚才没人的飞机上，队员莱克竟然出现在副驾驶上面，并对着他诡异的大笑着。机长看到后，兴奋地跑过去准备询问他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可当他来到飞机面前时，才发现莱克又消失不见。此时的机长已经接近崩溃，认为自己肯定是出现了幻觉，身受重伤，这一切都是自己临死前的想象。他瘫软地靠在飞机上面，又开始自言自语地大笑起来。Wait till the medics get a hold of me. They'll never let loose. 而恍恍惚惚之间，他又仿佛看到就在不远处，所有队员都在看着他的一举一动。于是机长再次燃起了希望，努力地站起身来，跑到他们的身前，莱克一样，全部都消失在了自己的眼前。他大声地呼喊着，这到底是发生了什么？而他一低头，却又发现了所有队员的墓碑，这让机长意识到他们可能已经全部死了。那自己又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崩溃的机长又来到飞机面前，准备把飞机的螺旋桨给抬起来，试图赶紧离开这座沙漠，但任凭他用尽全身力气，飞机却根本没有移动一丝一毫。他瘫坐在地面上，已经精疲力尽，接二连三的错觉已经让他饱受折磨。他对着老天痛苦的哭喊，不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。紧接着他便瘫睡在地面上，然后不断的哀求着老天，不要让自己一个人在这大沙漠里面。他难受的用手不断的抓着沙子，而这时画面一转，一只手也正在用力的抓住床单。此刻的机长正在医院的病床上面。在医生们交谈中得知，机长竟然是在今天早上看到了一则新闻报纸，然后整个人一下子晕倒在了地下。而报纸的内容竟然是40年前消失的国王轰炸机在沙漠中被找到。原来机长在40年前，由于当时自己的身体原因已经提前退役，而换了机长后的第一班航线，飞机就出现了事故，消失在了沙漠之中。从那以后，机长便一直陷入自责之中。而这时机长迷迷糊糊的从病床上醒来，他看着眼前的一切，才恍惚的知道原来一切都是一个梦。他和医生说道，发生的一切简直都太真实了，好像自己真的去到了那个地方。而医生建议他好好休息，只是内心的压力太大了。然而当医生走出病房后，护士正拿着机长的衣服走来，可是当他把机长的衣服放下时，却惊讶地发现机长的鞋子里面竟离奇地出现了一堆沙子。这发生的一切简直太过神秘，这件事情也成为了美国的未解之谜，而事情的真相或许只有那片沙漠才知道。